every day of the week, yeah. Yeah. Well, it is. This is a grand piano. That's right. Some of them are longer, bigger, but this qualifies as a grand piano. Oh, I. Yeah. Yamaha. Yeah, it's quite good. Yeah. Yamaha is a good brand. Yes, it is. Yeah. Yeah. I mean, there's better German-made pianos, like Steinway. Yeah. But Yamaha is kind of next best. When did you learn how to play like that? I learned as a child. I took lessons, but it's really, I played in church since I was very young, and I played in bands. It's all about playing with people, you know? You can't learn it from the written page, you know? Oh. Yeah, I mean, I can read music, but you got to do more than read the page, right? Uh-huh. It's all about playing with people. Oh, I see. Yeah. How good are you compared to bastards? No. I'm not me. Yeah. Yeah. I know as a bastard, I really got to give me a bit of tough stuff for my stuff. Yeah. Thanks, Nelson. Yeah, we'll see you soon.
早上好，欢迎来到三一进信会。无论你是9点半或者11点的崇拜，你参加这两堂崇拜，无论你是亲自在这里还是在线上，我们都欢迎你。我们在这里被呼召一起来敬拜上帝，作为他的教会。这不仅仅是我们只在星期天早上做的事情，敬拜是我们每天每时每刻为上帝而活的方式。耶稣呼召我们终身跟随他，他对彼得等门徒说，第一句话就是跟随我。根据约翰福音，他对彼得说的最后一句话也是跟随我。所以耶稣今天早上对我们说，跟随我。因此，让我们把敬拜上帝作为我们生命的目的和尾声，让我们生命中的每一天、每一刻都跟随耶稣为我们的主。让我们祷告：全能的神、圣父、圣子和圣灵，我们今天在你面前屈膝，赞美你的圣洁和恩典。感谢你向我们展示了救恩的道路，一步一步的跟随耶稣，日复一日。即使在今天早上，当我们作为你的教会聚集在一起时，我们祈求你巩固我们的信心，你激励我们敬拜你，也装备我们为你而活，因为你配得上每一个时刻，你配得上我们所有的时间。配得我们一生的生命，直到永恒，直到永恒。奉耶稣的名求，阿门。让我们用诗歌来赞美神。Amazing love. Would you please stand as we sing together?
dread, Jesus and all in him is mine. Alive in him, I live in him, clothed in righteousness divine. Bold I approach the eternal throne and claim the crown through Christ my own. Amazing love, how can it be that thou, my God, shouldst die for me? My chains fell off. My chains fell off. My heart was free. I rose when forth then followed Chains are gone. My chains are gone. I've been set free. My God, my Savior, has ransomed me. And light of love, His mercy reigns. Unending love. Grace that taught. Twas grace that taught my heart to fear, and grace my fears relieved. How precious gift that grace of love, the
can take a dying man and raise him up to life again. What can heal a wounded soul? What can make us white as snow? What can fill the emptiness? What can mend a brokenness? Brokenness. Mighty God, so wonderful is the Holy Cross. Where the Lamb laid down his life to lift us from the fall. Mighty is the power of the cross. The Father's love. What can lead away from home? What can mend the heart of stone? What can free the guilty ones? What can save and overcome?请坐。谢谢。在我们敬拜的时候，我们邀请师士上前来抽取奉献。我们借此机会回应上帝通过耶稣的十字架和复活所做的一切。如果您想做金钱上的奉献，你可以在网上或者放在传到你面前的奉献袋里。当我们把自己献给我们的主时，让我们把这当作一个祷告的时刻。在荧幕上会放一段经文，你们可以利用这一段时间来默想这段经文。
please sing with us. 让我们一起唱江河以下这段这首诗歌。主耶稣，感谢您邀请我们跟随你，感谢您为我们打开了生命的道路，感谢你打开了清洗我们罪孽的泉源，感谢您邀请我们每一日的跟随你。这一切都是因为你成就在十字架上的，你的死和你从坟墓里的复活。我们向你献上我们的感恩，我们献上我们的礼物，我们献上我们的生命，因为你为我们献出了您的生命，我们赞美你，我们跟随你，三位一体的真神，奉我们的主耶稣求，阿们。谢谢利牧师，还有谢谢奉献敬拜团队，还有所有的在幕后工作的弟兄姊妹，早上好。当你进来的时候，我希望你能拿到这一份周报。
你或者也可以在我们的网站上看到这份周报，当中有许多关于我们教会的活动和一些事工。在这里，我一项特别的报告是明天早上4月15号星期一11点，有我们的 Phillips 姐妹团契，有一些茶点，有一些我们读经。唱诗歌啊，还有一些其他的报告事项啊。我们星期天的主日学将会开始，现在已经开始，现在正在进行，就是11点钟之后，每个星期天的早上11点将会有英语的主日学。还有，我们就是茶点的事工需要需要一些童工来帮忙，这也是个很好的方式，向弟兄姊妹说欢迎你。如果你是新加入我们的，我们鼓励你去填写这一份联络卡，这个联络卡在你的座位面前或者在网上。你都可以填写，所以请你填写这份联络卡，让我们更好的去了解你，你也可以更多的了解我们的教会。以下是儿童时间。Morning to the children's moment. See Isaiah coming up. So, children's moment is a time when we have an opportunity to bless the children and support this wonderful ministry in our church. And so, this morning, our children's moment is about a man named Saul. And if you didn't know, Saul was a man who uses anger and aggression and use it to hurt a lot of people. And all of us, everyone here, has experienced people using aggression and anger to hurt us, maybe through words that are unkind or actions that are bullying. And so a wise mentor once told me that we should never use anger against other people, because we're supposed to hate the sin, so the things that people do, and not the sinner, because we're supposed to love people unconditionally. But that doesn't mean that we don't hate what they do or the mean things that some people do. And so we know this because God loves us all regardless of who we are. And so this is our lesson for our children's moment. And would you join me in praying for the children as they go to Sunday school? Let's bow our heads in prayer. Heavenly Father, we know that you love sinners, but you also hate sin. And just like the Apostle Paul, who was Saul, you loved him. And you showed that just as we were. When we were sinners, you died on the cross and forgave our sins. You loved us as sinners. And may we learn to love other people, regardless if they hurt us or not, but we still hate their sin. Thank you for your love for us, your unconditional love. In Jesus' name, amen.让我们祷告，坐在永恒宝座上的满有恩慈的万君之主，愿祝福、尊贵、荣耀、大能归于你。
主啊，你用你的话语建立了天地，用你大能的手创造了我们每一个人。因着你的怜悯和恩典，我们与你和好。因着你的爱，有一天我们将无愧地站在你面前，面对面地看到你，与天上的主人、你的子民赞美你。主啊，祝福、尊贵、荣耀和能力永远归于你。我们的天父，我们把我们的弟兄姊妹带到你的面前，我们为我们中间的学生祷告，无论他们身在何处，在他们的教育旅程中，愿你赐予每个人他们学习的乐趣，照亮他们的思想，鼓励他们的心灵。我们为我们中间那些面临健康挑战的人祷告，愿你紧紧地抓住每一位，每一天，赐予每一个人的健康平安。主啊，愿你的平安、你的主权、恩典和爱，和坚定的希望，去鼓励每一个人。我们的主啊，我们把那些面临艰难、要做艰难决定的人带到你的面前，愿你赐给他们智慧和带领，愿他们记住主啊，你的信实在他们的生活中一次又一次的彰显出来，愿你鼓励他选择。去做荣耀你的决定，我们的天父，我也为我们的教会祷告，无论是当地的和普世的教会。主耶稣，你是教会的元首，也是你事工的核心。借着你圣灵的力量，我们祈求，当你触动人的生命时，我们可以有效地加入你，在主里面合一。求你鼓励我们，激励我们。圣灵在我们，在我们，当我们觉得在我们的舒适区的时候，请你激励我们，求你纠正我们自己的路线，也都帮助我们进入那些渴望你的好消息人的生命当中去触动他们。主耶稣，神的羔羊，主啊，你改变了我们的生命。荣耀、祝福都归于你。我们和天上的君一起歌唱，被宰杀的羔羊配得上一切的尊贵荣耀。这永远归于你。阿门。Our scripture reading for today is found in the Bible, the New Testament, the book of Acts, chapter 9, verses 1 to 19. Meanwhile, Saul was still breathing out murderous threats against the Lord's disciples. He went to the high priest and asked for letters to the synagogues in Damascus, so that if he found any there who belonged to the way, whether men or women, he might take them as prisoners to Jerusalem. As he neared Damascus on his journey, suddenly a light from heaven flashed around him. He fell to the ground and heard a voice say to him, "Saul, Saul, why do you persecute me?" "Who are you, Lord?" Saul asked. "I am Jesus, whom you are persecuting," he replied. "Now get up and go into the city, and you will be told what you must do." The man traveling with Saul stood there speechless. They heard the sound but did not see anyone. Saul got up from the ground, but when he opened his eyes, he could see nothing. So they led him by the hand into Damascus. For 3 days he was blind and did not eat or drink anything. In Damascus, there was a disciple named Ananias. The Lord called to him in a vision. "Ananias." "Yes, Lord," he answered. The Lord told him, "Go to the house of Judas on Straight Street and ask for a man from Tarsus named Saul, for he is praying. In a vision,
He has seen a man named Ananias come and place his hands on him to restore his sight. Lord, Ananias answered, I have heard many reports about this man and all the harm he has done to your holy people in Jerusalem. And he has come here with authority from the chief priests to arrest all who call on your name. But the Lord said to Ananias, go, this man is my chosen instrument to proclaim my name to the Gentiles and to their kings and to the people of Israel. I will show him how much he must suffer for my name. Then Ananias went to the house and entered it. Placing his hand on Saul, he said, Brother Saul, the Lord Jesus, who appeared to you on the road as you were coming here, has sent me so that you may see again and be filled with the Holy Spirit. Immediately, something like scales fell from Saul's eyes, and he could see again. He got up and was baptized, and after taking some food, he regained his strength. This is the word of the Lord. Thanks be to God. Silas 牧师和 Chris 牧师，还有 Martin 弟兄为我们读经，让我们祷告。神啊，当我们来到你的话语面前的时候，打开我们的心，所以我们可以去听见你，而生命被改变，然后为荣耀你的名。奉主耶稣名求，阿们。那是一个8:45，五月的一个晚上，一个在宗教家庭长大的男人，在他成年后的大部分时间里，都在努力做一名基督徒。他甚至试图在美国领导一个教会，但他感到罪的绝望，没有喜乐。和基督教有关的一切似乎都和他的生命经验相去甚远。他心烦意乱地从美国回到英国。就在五月的这个晚上，他很不情愿地在伦敦参加了一个聚会。恰巧有人读了罗马书注释的开头。当这个人听着的时候，在那一刻，他的内心发生了一些变化，上帝的灵触动了他的生命。他在日记中写道，我感到我的心奇异地温暖起来，我觉得我确实信靠基督，唯有基督才能使我得救，我确信他已经除去了我的罪，如我这般的罪，他把我从罪和死亡的律中拯救出来。这是最著名的关于一个人信耶稣的历史记录之一。这个人就是约翰·卫斯理，伟大的复兴布道家，现代卫理公会的创始人，也是大家十分喜爱的许多赞美诗的作者查尔斯·卫斯理的兄弟。查尔斯·卫斯理在1738年5月24日归信耶稣。他信耶稣的故事和我们许多人的故事是一样的，当然，或许某些细节有所不同，但最终我们都会像约翰·卫斯理一样，对作为主和救主的耶稣基督说，是的，我们把自己完全交托给他，他就在那一刻，一切都改变了。今天在我们的基督教基本教义系列中，我们将要探讨的主题是悔改归主。
我们的经文刚刚马丁兄弟读的是选自最著名的悔改归主的历史片段。使徒保罗在通往大马士革的路上与复活的耶稣相遇。在这里我们看到悔改归主的过程中，神是主动的。我们需要做出决定，有一位主是我们要跟随的，有一种生活是我们需要过的。我们翻译为悔改归主的古希腊词的意思是转过身来。在马可福音第五章第三十节中，当一个患血漏病的女人触摸到耶稣的衣服时，耶稣立刻转过身来。他转身来看触摸自己的人是谁。但这并不是这个词的主要含义。悔改归主意味着对耶稣的信靠。就是对耶稣的信靠。在使徒行传三章十九节中，彼得在圣殿医治了瘸腿的人之后，向众人传道，告诉他们，所以你们当悔改归正，使你们的罪得以除去。在使徒行传第九章中，另一个人因耶稣的名得到医治后，使徒行传第九章第三十五节说，凡住吕大和撒伦的人都看见了他，就归向主。在使徒行传十五章三节中，保罗和巴拿巴报告了外邦人非犹太人如何信主，他们归向了耶稣。帖撒罗尼迦前书一章九节描述了异教徒如何离弃偶像，归向神，来服侍那又真又活的神。但这些记载只是对悔改归主的简单理解。你看，理解新约中的悔改归主，就像去看一个艺术展。想象你进入这个巨大的艺术馆时，你所能看到的展品主要包括就是悔改归主。你可以看到所有的展品都包括这个主题，它们包括悔改、有信心、相信耶稣、接受耶稣、称义、成圣、得救、赎罪、进入神的国度、受圣灵的洗、从黑暗走向光明、被神的家庭收养、成为神的儿女、向自我死、为永生分别为圣、在基督里被拣选、新造的人、与基督一同复活和重生。所有这些都是悔改归主的一部分。你看这个展览的内容非常广泛，是不可能在一次讲道中逐一探讨每一个主题的。但有一点是非常明确的，悔改归主是基督徒经历和信仰的核心。悔改归主是基督徒经历和信仰的核心。今天早上我们唱到，锁链脱落，心灵释放，跃升而起，跟主前行。所以约翰卫斯理的兄弟查尔斯在著名的赞美诗《但求如愿》中是这样写的，
今天上午，让我们从三个方面来思考悔改归主。悔改归主是上帝的主动，悔改归主是一个决定，悔改归主是跟随主，悔改归主意味着转变。让我们来看经文，首先，悔改归主是神的主动行动。保罗或他信主前的名字扫罗，他是决心摧毁教会的。他正在前往大马士革的路上，准备抓捕基督徒，把他们带到耶路撒冷。保罗不是在寻找耶稣，他不是在寻找救赎，而他是有试图去。他也不是有试图去理解基督教，而他是想摧毁基督徒，去铲除基督教信仰。只有上帝在他的生命中做工，他才会信主。这是不是令人谦卑和震惊的呢？上帝首先寻找保罗。我们每个人的经历也都是如此。上帝首先去寻找我们，去主动的去接近我们。想一想查尔斯·魏斯里的赞美诗中的歌词，就在刚才引用的歌词之前，我的心灵被罪捆绑，幽暗成性，不得自由。被你圣眼睛如光透视。闪烁光焰，使灵苏醒。我们留意这样的顺序：首先，我被罪恶牢牢束缚，我无法逃脱。然后，接下来呢？被你圣眼睛如光透视。这是一个美好的方式说，上帝介入了，上帝的灵唤醒了我，让我明白了自己被捆绑的事实。他让我们明白，我们是被罪捆绑的。于是我苏醒醒了，我转向基督，悔改归主，依靠十字架和复活的大能。来拯救我，然后呢？我的锁链脱落，我们信耶稣的唯一原因是上帝先在我们心里动了工。上帝首先在我们心里做了工，这也是我们上周学到的，救赎是神的主动。神已经为我们的救赎做了一切，就是基督在十字架上的死和复活。圣经在这一点上说得非常清楚，基督在我们还做罪人的时候为我们死。在我们被罪捆绑的时候，当我们还是罪人的时候，基督为我们死，我们的救赎成为可能。当我们还在罪人犯罪的时候，他为我们而死。现在，通过传讲福音，通过宣告耶稣是主，圣灵在我们的生命中运行，让我们认识到人人都有罪，因而需要基督。这就是为什么我们说，使罪人悔改的是圣灵，不是我们。我们只管宣讲福音，剩下的事就是由圣灵完成。今天早上，此时此刻，也许你感受到了上帝之灵的如光透视。
也许你可能是对真理的深切渴望，或者也许是一个等待解答的问题，或者可能是对更多东西的渴望。也可能是对罪和罪疚的更加清晰的认识。现在你听到了，在十字架上，耶稣承担了你所有的罪孽，带来无比丰盛的生命。我们问题的答案就在这里。耶稣本身就是真理。这就是神的灵在你的生命中动工。他在说：“是时候归向耶稣了，是时候悔改归主了。是时候归改，悔改归主了。悔改归主是上帝的作为。”但是也需要我们做出决定。在《使徒行传》第22章，在大马士革路上悔改归主多年后，保罗站在一群想要杀死他的人的面前。保罗做了什么呢？他讲述了自己的见证。他讲述了。他解释自己是如何信耶稣的。他说自己被耶稣的荣耀弄瞎了眼睛，耶稣亲自对他说话，然后他被带到了大马士革。在大马士革，一个名叫亚拿尼亚的基督徒为保罗祈祷，希望他能重见光明。保罗在《使徒行传》22章15到16节中说：“亚拿尼亚对他说：‘因为你要将所看见的、所听见的，对着万人做他的见证人，现在你为什么单言呢？起来，受洗，求告他的名，洗去你的罪。’”保罗描述了他所做的一个决定，一个我们所有人都必须做出的决定。如果你饿了，我可以做你喜欢的晚餐，不保证可以吃，但是我会做，而且然后用盘子端给你，所有的辛苦的工作都完成了。已经煮好了，然后端到你的面前，但是你必须选择吃还是不吃，这是你的决定。所以，基督已经完成了我们得救所需的一切，但我们必须做出回应。记得在五旬节那天，当彼得宣布你们钉在十字架上的这位耶稣，神已经立他为主，为基督了。众人回应，他们问道：“我们该怎么样做呢？我们怎样去对这福音做出回应呢？”你必须做的是做出决定。耶稣是主。这就是决定。耶稣是主吗？耶稣，你宣告耶稣是主吗？这就是决定。这个决定是我们所能做出的最重要的决定，因为我们在说，没有任何一个人的名字像耶稣一样。他比任何事和任何人都重要。他比你的家人更重要，他比你的家更重要，他比金钱，他比国家，他比未来，他比你的优先次序、你的态度和一切一切。这个决定
都比这一切都重要。我们再说，他在我们生命中的权威是绝对的，他掌管着每一个细节，我们顺服于他。当然，我们通过门徒训练和生命的成长，我们去学习做到这一点。我们再说，我们不再属于自己。我不再听从自己自私的喜好和欲望，而是听从耶稣。现在我们认同耶稣，这个悔改归主，这就是这个决定最重要的决定。正如保罗所说，这个决定是通过信徒的一个戏剧性的公开行为——洗礼来体现的。就是洗礼。我们中的许多人都接受过洗礼。我们最近在三一教会，我们也看到过这个洗礼。我们相信新约中信徒信礼的做法。新约中，洗礼是我们对耶稣做出回应、归向耶稣的主要标志。我希望你注意，我选择这个词是非常精确的。仅仅是进入洗礼池，用"我愿意"来回答几个问题，然后被浸入水中，仅仅如此，并不能拯救任何人。只有相信耶稣，继而完成洗礼，才有意义。但是没有信，洗礼只是洗澡。相信耶稣后的洗礼，是我们悔改归主的标志。它不仅仅是一个标志。新约说，洗礼证实或证明了上帝的救赎恩典在我们身上做工。所以在罗马书6章4节中，洗礼将我们与上帝的子民联系在一起，因为我们受洗归入基督，归入他的身体及教会。在罗马书中，这里指普世教会，也指当地的地方教会。这就是浸信会将洗礼与加入当地教会联系在一起的原因，在罗马书6章5节中，我们以洗礼认同耶稣的死和复活。在罗马书6章6节中，洗礼宣告我们的老我已经死了，并在耶稣里过新的生活。就是老我已经死了，在耶稣里过新的生活。在《使徒行传》22章16节中，洗礼宣告我们的罪已被洗净。在《提多书》3章5节中，洗礼在这节经文中被称为重生的洗，指上帝的灵内住我们生命的那一刻。在这些经文以及其他的经文中，洗礼标志着我们对基督所成就的一切给出的信心回应。这标志着我们对基督所成就的一切给出的信心回应。这就是为什么在新约中，洗礼包含在对基督的信仰中。这也就是为什么在新约中，洗礼是我们对救主基督的回应，也是我们悔改归主的主要标志。悔改归主是上帝的主动行为，悔改归主是我们要做出的决定。但第三，悔改归主是跟随一个人，请看《使徒行传》22章10节，
保罗刚刚在通往大马士革的路上遇见了耶稣，他的反应是什么？他称耶稣为主。他在《使徒行传》22:10中说：“主啊，我该做什么？”在1981年，我成为一名基督徒，我信主了。我仍然记得那一刻，一位老师向我讲解了福音，并问我是否愿意对耶稣说：“是的，我相信。”是对耶稣说：“我相信”，而不是对圣经教导、其他的基督徒或者圣经伦理说这几个字，而是对耶稣说：“是的，我相信。”圣经教导、其他信徒的智慧和合乎圣经的行为都非常重要，而是非常重要。但是我们跟随的是耶稣，是耶稣在马太福音16:24中说：“若有人要跟从我，就当舍己，背起自己的十字架来跟从我。”事实上，这是最有价值的福音书研究之一。看看“跟随”一词在福音书中出现的所有次数，80次。这个词在福音书中出现了80次，其中71次是关于跟随耶稣的。这就是我们跟随主，我们的信心的核心，去跟随耶稣。最后，悔改归主意味着生命的转变。有一个古老的笑话，说的是两只毛毛虫出去散步，突然一只蝴蝶从头顶飞过，然后一只毛毛虫转过身对另一只毛毛虫说：“你永远也别想让我像那只东西一样飞。”但事实上，毛毛虫会变成蝴蝶，这是不可避免的。新的信徒也是如此，悔改归主意味着转变。我们看看保罗就知道了，《使徒行传》9:20说，亚拿尼亚为他祷告，保罗受洗之后，亚拿尼亚说道，他立刻在各会堂里传扬耶稣，说他是神的儿子。这是一个非常大的转变，不是吗？他去大马士革是为了破坏福音，但是他现在开始宣扬福音了，这是保罗生命改变的第一个标志，圣经中称之为成圣，变得更像基督的过程。悔改归主意味着转变或者成圣，因为如果没有转变，救赎是不完整的。如果悔改归主只是说哦是的，但是继续你的生活，救赎是不完整的。记住，救赎就是在耶稣的主权下恢复万物。如果作为受造之物顶端的人类无法改变，如果整个受造之物，那么整个受造之物也就无法得救。罗马书8:21说，受造之物仍然指望脱离败坏的辖制。受造之物仍然指望脱离败坏的辖制，得享神儿女荣耀的自由。
所以你看到我们的救赎，我们作为孩子被上帝收养，与造物的最终解放之间的联系。所以我们的悔改归主必须要有生命的改变。如果信徒没有改变，救赎是不完整的。更重要的是，如果信徒没有改变，十字架就毫无意义。十字架不只是宣告罪得赦免，它宣告我们现在在神面前称义，我们与神的关系恢复了。我们的罪，我们所有的罪都放在耶稣的脚下，我们可以称义，我们可以称义与他和好。如果我们的生命没有改变的话，那十字架就毫无意义。我们已经与基督同钉十字架，不再是罪的奴仆。神的灵进入我们的生命。当我们那一刻说，我们是跟随主的那一刻，神的灵进入我们的生命，就变成了与主有同样的形象，荣上加荣，如同从主的灵变成的。哥林多后书3:18，这一切都是因为十字架。如果没有改变，十字架就毫无意义，神的应许也就毫无价值。腓立比书1:6说，神在你们心里动了美好工作的，到了耶稣基督的日子必完成这工作。以弗所书5:27说，基督要将我们做荣耀的教会，毫无玷污皱纹等类的缺陷，而是圣洁没有瑕疵的。犹大书24将荣耀归给上帝，因为他叫我们无瑕无疵，欢欢喜喜地呈现在他荣耀的面前。如果悔改归主不带来生命的改变，那么救赎就是不完整的，十字架就是毫无意义的，上帝的应许也是一文不值的。但悔改归主确实意味着转变。如果悔改归主只是说，是的，我跟随你，但是没有顺服。所以那如果是这样，神的应许就毫无意义。正如19世纪剑桥大学的一位神学教授所说的那样，你已经从罪的刑罚中得了自由，你正在从罪的权势中得自由，你已经从罪的刑罚中得了自由，你正在从罪的权势中得自由，你将从罪的存在中得自由。这就是悔改归主。你已经从罪的刑罚中得了自由，这就是十字架，这是已经成就的，耶稣为我们所做的一切。你已经从罪的刑罚中得了自由，就是从罪的刑罚中得了自由。你已经从罪的刑罚中得了自由，
你正在从罪的权势中得自由，你将罪从罪的存在中得自由。那一天将会来到，我们将会像基督一样，有他的形象。这就是悔改归主。悔改，神使我们称义，我们从罪的刑罚中得了自由。所以活出来。悔改归主是上帝做主动，一切都始于上帝。悔改归主是一个要做出的决定。你是否已经决定接受耶稣为主并获得救赎？悔改归主是跟随一个人，一切都与耶稣有关。悔改归主是生命的改变，在圣灵的大能中。活出你在耶稣里所领受的恩典和荣耀，因着圣灵的大能，我们中的许多人已经接受耶稣为主，我们已经信主，我们已经说，是的，我相信你。对于我们这些信徒，我想问你们。耶稣今天是你的主吗？你受洗了吗？你按照耶稣的要求跟随他了吗？你已经受洗了吗？你已经接受了这个标志吗？你去寻找圣灵在你生命中的工作，每一天、每时每刻都寻找圣灵的带领吗？不要让那个你曾经做过的决定，跟随耶稣的决定，只是一个决定，然后你继续你自己的生活，你的生命有没有改变？今天上午，请重申这一承诺。今天你就活出你悔改归主的真理。上帝已经如光透视，他一直在你的生命中做工，把你带到了这一刻。现在他说，是时候把你的生命交给耶稣了。今天是你做出一生中最重要决定的日子。来吧，对耶稣说：“我相信你的罪将得到宽恕，你的身份将与耶稣同在，你的生命将得到改变，你的希望将是永恒的。”耶稣邀请你接受他，就在今天，就在此刻。我们将会唱以下这首回应诗歌。也许今天是一个重要的时刻，也许你以前已经就做了这个决定，但你知道你需要重申这个决定，你需要生命的改变，所以我邀请你来到面前。你来到前面，我可以为你祷告，或者你是第一次说，做出这个决定，现在就是这一刻，现在就说我要跟随耶稣。如果你愿意的话，来到前面，我为你祷告。那么一起站立。唱这个回应诗歌，我已经决定。
May you know the blessing and the grace of this living God. May you know his presence in your life. May you know his power at work in you. And may you go in the power of the Spirit and declare this good news that others may turn to Jesus. The Lord be with you this day. Amen. Please join us for refreshments afterwards in our gym. Thank you.